然后接下来我们看到第二题啊，第二题它说任意的西塔角，然后 y 这是个函数啊，是西塔的函数，分子跟分母都是 sin 的一次式啊，带有系数和常数。那这个整个函数的最大跟最小各多少？啊，那如果说你这个分子跟分母啊，那个它都是 sin 嘛，哦，都是 sin。那我们没有办法把分子跟分母切割来看，哦，因为这两个都是 sin， 你不能说啊，我让分母哦最大，让分子最小，哦，或者是反过来让分母最小，让分子最大，那是没办法办到的，啊，因为它们是相同的。如果万一的哦，它的角度不止一个，比如说啊有西塔角啊又有角 A 角 B 好了啊，如果说它是角 A， 然后它是角 B， 如果两个角 A 和 B 是任意的话，角 A 任意，角 B 也任意嘛，那这样子的话就容易多了这样子的话我可以让分母最大，分母最大是9啊，最小的话分子最小的话是1，最大到9。那这个分母的部分的话呢，它是最小的话是1，最大的话是5。它可以分开来看。那这个整个 y 的最大值就1/9嘛，最小值就1/5嘛。这是我们可以切割，就是说你分子你就让它最大嘛，分母的话我就让它最小，是可以分开来看的，因为它角度不一样，角度不一样的话呢，我们可以比较容易的把它解出来。但是我现在这两个都是西塔，这两个都是西塔的话，你都不能当精神分裂所以我让这个 sin 让它等于正1，我让分母的 sin 让它等于-1，这样子的话呢，它就精神分裂了。这是不允许的。因此呢，我们现在这个地方的话呢，我们的想法是说，透过常除法，把这个两个 sin 两项都有 sin， 对不对？把它变成只有一项而已。那常除法的话，我们是用国中的4倍的 sin 加5，我们用降次用降次排列，负2倍的 sin 加3。那我们的商的部分，-2要乘以多少变成4啊？我们要乘的商就是-2，那就变成4倍的 sin 减6，一减得到11。好，所以说 y 就等于-2，这是它的商。然后呢，3减掉2倍的 sin 西塔分之11，就是余式在上面。用常除法得到3跟余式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个数学式写成一个代分式。这代分式的话呢，它的可以看出来，它整个 sin 只有分母出现一项的分母而已，出现 sin， 那我们就可以利用角度任意的 sin 从-1到正1嘛，从最里面的这个 sin 开始去做范围的处理。sin 是-1到正1，那前面有个2倍啊，2倍就是-2到2。加负号加负号也还是-2到2。然后呢再同加3，就变成1到5。然后呢导数一下，变1/5到1/1。分子还要11倍。这个动作的话，其实不会很麻烦速度上也可以快一点然后最后再同减2，同减2的话呢，变1/5到9。这又是我们可以看出来整个 y 的最大跟最小就一起跑出来了。分别是9还有1/5。
好，所以这是一个很特别的方法。好，我们先用常数法简化，简化之后呢，再用等量公理，好，慢慢的从 sin 值是-1到正1去做推导。那这个题目的话，如果说题目给角度范围，比如说我角度的话呢是锐角，那这个 sin 值就变成从0到1，0度到90度了。西塔的话，如果是它限制你从0度开始到90度的话，就是0到1，那这边的话呢就要做修改。我也可以改成比如说从那个30度到210，如果30度西塔角不是任意是30度到210，那这个最大值是1，最小值就变成-1/2，也是一样可以从这边往下推。所以这个题目的话，这个西塔任意是可以去改的。好，这请同学注意一下。